Little Fox. 西游记七十七，有法力的扇子。扇子的风整整刮了一天，悟空也被风刮到了很远的地方。当他落地的时候，已经离铁扇公主的山很远了。悟空看了看四周，他看到附近有座山，那座山看上去很眼熟。须弥山，悟空说，灵吉菩萨住在那里，也许他可以帮我，他曾经打败过黄风怪的吹风术。悟空去了灵吉菩萨那里，灵吉菩萨正坐在他的花园里。你好，灵吉菩萨。悟空说。你好，悟空。灵吉菩萨说。很高兴又见面了，我正想喝杯茶呢。悟空和灵吉菩萨一起喝茶，他把铁扇公主的事情告诉了灵吉菩萨。灵吉菩萨给了悟空一个小石头，把它放在你的口袋里，有了它，你就不会被大风吹走了。谢谢灵吉菩萨。悟空说。你想留下来吃午饭吗？灵吉菩萨问。不了，谢谢。悟空说。我得回去，我得从铁扇公主那里拿到扇子，才能继续去西天取经。悟空回到了铁扇公主的洞门前。开门，他大叫，我需要你的扇子。铁扇公主走了出来，她皱了皱鼻子说，你怎么又来了？她举起了扇子，这次我要更用力地扇。铁扇公主生气地扇着扇子，一阵强风刮过了，悟空没有动。铁扇公主更生气了，你怎么会？灵吉菩萨给了我一颗定风珠。悟空说，你的扇子现在没法把我扇走了。悟空抽出了金箍棒，现在把扇子给我吧。铁扇公主飞快地逃回了洞里，她还没来得及关上门，悟空就变成了一只蟋蟀，迅速地跳进了洞里。他悄悄地跟在铁扇公主后面。铁扇公主走进房间坐了下来，他把扇子放进了自己的袍子里。悟空这猴子太可恶了，他自言自语道，他强迫我可怜的孩子向善，现在他又想借我的宝贝扇子。铁扇公主端起一杯水，就在他要喝水的时候，悟空跳进了杯子里，咕咚，在铁扇公主的胃里，悟空变回了原形。砰砰砰砰，悟空拳打脚踢，铁扇公主痛得捂着肚子。啊，那水里有什么？我的肚子好痛啊。是我，悟空大叫，我在你的肚子里，把那扇子给我，不然我就一直打你。砰砰，请住手，铁扇公主大叫，我把扇子给你，你快点出来吧。悟空从铁扇公主的鼻子里跳了出来，变回了原形。给我扇子，他说。铁扇公主站了起来，她从袍子里拿出了扇子，给你，拿走吧。悟空回到了村子里，他告诉了大家他是怎么骗铁扇公主的。太好了，唐僧说，现在我们可以继续上路了。他们谢过了老人，继续西行。他们来到了一个山坡上，
看到了火焰山，火焰覆盖了周围所有的土地。看，悟空说。悟空用力扇着扇子，呼，一阵强风刮向火焰山。悟空笑了，很快我们就可以啊。突然火焰山上响起了轰鸣声，那火越来越旺，布满了整个天空。西游记七十八，互相欺骗。哦不，悟空看着扇子喊道，这扇子没用，铁扇公主骗了我。火势越来越大，他们只能向后退。我们该怎么办？唐僧问。我们没办法翻过山。八戒举起了双手，我们还是回家吧，我们写封信给佛祖解释一下情况。八戒，我们不能那么做。唐僧责备说。这时悟空说，我曾经和铁扇公主的丈夫牛魔王是朋友，我有办法了。铁扇公主正在她的洞里，突然她听到了敲门声。不是吧，她自言自语道，那猴子又回来了。她悄悄地走到了门边，向外偷看。当她看到是牛魔王的时候，她高兴地打开了门。你回来太好了，铁扇公主说，孙悟空来过了。他曾经是我的朋友，牛魔王微笑着说，要是能再见到他就好了。他的妻子有些疑惑，你在说什么？你告诉过我你很讨厌他的。哦，是吗？牛魔王说，他很粗鲁。铁扇公主说，他让我把扇子借给他。你没给他吧？牛魔王问。当然没有，铁扇公主说，我给了他一把假扇子，那扇子看上去和真的一模一样。牛魔王开始踱步。悟空很聪明，也很厉害，他说，他一定会知道你骗了他，然后回来找你的。那我们怎么办？铁扇公主问。把扇子给我，牛魔王说，我来保管扇子。铁扇公主打开了一个箱子，拿出扇子。她把扇子递给了她的丈夫。突然一道光闪过，悟空站在了他的面前。啊！我骗了你！悟空大笑着跑出了洞穴。铁扇公主气得直跺脚。她丈夫回家的时候，铁扇公主还在生气。亲爱的，牛魔王笑着说，但他的笑容马上消失了。出什么事情了？你的朋友孙悟空来过了，铁扇公主厉声说。他不是我的朋友，牛魔王说，在他打败红孩儿之前，我也从没喜欢过他。好吧，你现在会更讨厌他的，铁扇公主说，他偷了我的扇子。牛魔王看上去很惊讶。那把扇子法力很强，那猴子怎么偷走的？他变成了你，铁扇公主说，骗了我，拿走了扇子。牛魔王生气了，他怎么敢变成我？他深深地吸了一口气。别担心，我去找那猴子，拿回你的扇子。牛魔王气冲冲地走出了洞穴。悟空扛着芭蕉扇走在路上，
因为成功地骗了铁扇公主，她一直高兴地笑个不停。这时她看到八戒正向她走来。八戒！悟空叫了一声。你在这里干什么？我来帮你呀。八戒说。谢谢，我不需要帮忙。悟空举起了扇子。我骗了铁扇公主，拿到了真扇子。太好了。八戒说。我可以帮你拿着扇子。谢谢。悟空说着把扇子递给了八戒。悟空拍了拍八戒的肩膀。现在我们回去找师傅吧，我们得……突然一道光闪过，一秒钟后，牛魔王站在了悟空面前。牛魔王大笑道：我骗了你，悟空。又一道光闪过，牛魔王不见了。西游记79，火焰山。悟空很生气，说：牛魔王骗了我。悟空飞快地回到洞门前，砸了洞门，哗啦，牛魔王跑了出来，大喊：你这只坏猴子，竟然砸坏了我的门。马上把那个扇子给我。悟空大喊：不然我就毁了你的整座山。绝对不可能。牛魔王说。悟空朝牛魔王冲过去，噗，牛魔王变成鹤飞走了。不是只有他能变成别的动物，悟空想。悟空变成了火凤凰，迅速去追鹤。他伸出爪子朝鹤扑了过去，鹤朝更低的地方飞去，悟空没能抓住它。悟空往后看，可是鹤已经不见了。它跑哪儿去了？悟空想。他往下看，看到一只羚羊正在田野上吃草。在那儿。悟空落到地上变成了老虎，他悄悄地走进高高的草丛里，慢慢靠近羚羊。突然他扑了过去，一道光闪过，羚羊变成了大白牛。大白牛朝天上飞去，悟空追了过去。当他快要追上大白牛时，听到有人喊：退下，悟空。原来是天兵。玉帝派我们来帮你。更多的天兵朝大白牛冲过去，大白牛哼了一声，转身朝另一个方向飞去。可是另一些天兵们出现了，挡住了大白牛的去路。悟空看着天兵们包围了大白牛，他们靠近大白牛，用剑和枪对着他。牛魔王变回原形。求你们不要伤害我。铁扇公主急忙朝天兵们飞去。不要伤害我丈夫，她喊道。她不是想要做坏事的。一个天兵放下了剑。如果你真心悔过，我们就不会伤你。但是现在你在妨碍唐僧西天取经，孙悟空需要你的扇子。铁扇公主把扇子递给了天兵。扇子在这里，她说。我们知道错了，从现在起我们会向善，求你们不要伤害我们。那个天兵看了看牛魔王，牛魔王点了点头。我们保证。好，天兵说。你们俩可以回到洞里去了，但是从现在起不许惹祸。牛魔王和他的夫人弯腰行礼后走了。天兵把扇子递给了悟空。能由你来灭火焰山的火，真是太好了，悟空。悟空有些疑惑。为什么？因为是你放的那火。
天兵说：那时候太上老君把你放进炼丹炉里，想要烧死你，你从里面逃了出来，把火弄得到处都是。那天余火掉到这里，形成了火焰山。悟空看了看扇子，我很高兴能灭火。悟空回到村子里，师徒四人又来到那个老人的家里，他们再次向老人表示感谢，然后沿着路走上了山坡。在山坡顶上，他们看着火焰山，悟空用力扇了一下扇子，呼，火马上就灭了，空气凉爽了。悟空看见山谷变绿了，树上长出了叶子，到处开满了小花，鸟儿们在树上唱歌，动物们在草丛里跑来跑去。悟空笑了，很久以前他做了很多坏事，现在他把一切都恢复了原状。西游记八十，小雷音寺。有一天下午，师徒四人在一个小溪边休息，他们在吃桃子和野草莓。我们肯定离西天越来越近了，唐僧说。我们走了好几年了。我觉得我们好像走了几千年了，八戒说。我们还需要走很远的路呢，悟空说。不过别担心，我们最终会到达西天，登上灵山的，如来佛祖就在那儿的雷音寺里。唐僧咬了一口桃子。雷音寺一定很美。雷音寺非常壮观，悟空说。那里金光闪闪的。八戒抱怨道。也就是说，我们到了西天还得爬上山去，光是想想就让我觉得累。悟净摸了摸下巴，我真希望取经快点结束。八戒点了点头。你也觉得走累了？没有，悟净表情严肃地说，我只是听你抱怨听累了。大家都安静了一会儿，突然悟净微笑，接着大家都大笑起来，八戒也笑了。真有意思，悟净。八戒说。唐僧站起来说，我们该走了，在天黑之前我想找找村子或寺院。几个小时后，他们走在山路上，路弯弯曲曲的，前面出现一个小寺院。唐僧大吃一惊，那里就是雷音寺吗？也许吧，八戒说。那里金光闪闪的。他在山上，悟净补充了一句。悟空笑了，那不是雷音寺，我们还没到西天呢。悟空仔细地看了看寺院，皱起了眉头。我们得小心，寺院上面有黑云。师徒四人继续走，很快他们就来到了寺院门前，门上的牌匾上写着小雷音寺。悟空，唐僧喊道，这里一定是佛祖的寺院。悟空摇了摇头，不是佛祖的寺院，我们继续走吧。等等，八戒说，这个寺院金光闪闪，一定是个重要的地方。不是的，悟空说，我们真的，我们要进去，唐僧说，这里是佛教寺院，我们得进去。唐僧打开寺院的门走了进去，八
八戒和悟净跟了进去，悟空叹了口气，跟着他们走了进去。这里肯定有问题，悟空拿出了金箍棒。师徒四人走进寺院的正殿，正前方有一个巨大的金佛像。你看见那个佛像了吗，悟空？唐僧问。这里是真的佛教寺院。突然有人大喊道，谁竟敢不拜佛祖就进来了。唐僧吓得发抖，他马上跪下拜佛。八戒和悟净也拜了佛，悟空继续站着，仔细地看着佛像，佛像看起来非常可疑。你为什么不拜？那个声音问道。悟空，唐僧小声说，你讲点礼貌。我不拜你，悟空大喊。你其实……当当当！悟空的喊声还没结束，两个金铙就从上面掉了下来，金铙紧紧地合在一起，悟空被关在了里面。悟空！唐僧喊道，一道光闪过，佛像变成了妖怪，它长着两条黄眉毛。那个妖怪站起来，笑着喊道。唐僧